啊，缝双眼皮、割双眼皮，几乎是每天都会有的手术。嗯，这已经算是非常一般的手术了，对，非常 normal。Yeah， 对。好，现在我们看到了一张，这个是露露的照片吗？是。这个是在做什么之前？手术之前拍的。是你只有做眼睛吗？对，只有眼睛。哎，可是我觉得这两张跟他本人差不多啊，因为这是素颜啊，不要这样啊。没有，其实你素颜也很美，我觉得你的皮肤各方面都已经很好了。那你对你的眼睛有什么问题呢？我的眼睛呢，从小就是比较内双，然后眼睛非常的泡，对，然后我就要画很浓的眼影去盖它，嗯，对，就很麻烦。然后而且我眼睛泡还有一个很大问题是，我只要画眼线，对，或是贴浓一点假睫毛，完蛋了，我的双眼皮不见了，变单眼皮。那为什么我不用缝的，要用割的？你是用割的？我是用割的。对，那你只割了一次嘛？因为割的，刚才王医师说就比较难那个。对，割一次而已。那一次就成功？我其实是最近才割的。哇，对，可以看一下我的眼睛，对，其实到现在恢复的都还不错。所以显然你是很满意嘛？很满意啊。我们如果看，哎，这个是刚刚割完对不对？这个是刚割完，对，大概第二天。这一张就是你刚刚缝好了之后，有一点肿。第二天，这是非常非常肿，这是其实非常肿，就只有这样的状态。这样算不肿？哎，这样算不肿哎，这样。对，你割完第二天这样算不错，这个技术非常的好。对，那如果说一般来讲会非常肿，有的会比这个更肿，而且还会可能有淤青啊，就是熊猫眼这样。对呀，所以这张有淤青，你看到旁边红色的地方，但这算其实都是淤青稍微退了，因为我其实当天有淤青，然后到第二天淤青会慢慢退，会往旁边退。对，你就看到眼尾地方有点红红的。但它的本来就是比较适合用割，因为它脂肪看起来，看它原来术前照片就是脂肪层比较厚。对，所以它的用缝的可能效果会不如用割的。对对对，所以是要看每个人不同的状况。对对对，那但那他选择用割的选得很好，对，就说这个医生判断很好，让他用割的。那割完之后到底可以维持多久？其实因为你就像我们刚刚小凯老师提到这个，还有上颚的问题，所以等到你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你有可能双眼皮还在，问题是你上面的额头的这个皮已经松了掉下了，哦，然后你看起来还是会觉得哎双眼皮消失了。所以那个时候可能要做其他的微调。如果你是那么注重你的整个面子问题的话，那刚才那个 Ariel 他有提到说你后来是用那个叫什么什么定书针啊，哎，那听起来有点恐怖，这个要不要是定书针？你当时医生跟你怎么解释什么叫定书针的缝法？定书针就是最新的一款技术，其实就像我刚刚讲的，它其实就是都在内部埋线的处理。然后我那时候动的时候是只感觉有一片类似就是可以塞进去的眼皮跟你的眼球中间，然后就在上面动，然后先打麻药。其实说真的也真的完全不痛。那这个请王医师做一点补充，就是说所谓的定书针式的定书针式，它就是一个，因为我们看定书机是这样的，对，那定书针式就是也是一个机器，像这样的一个夹子啊，其实一个夹上面有的是两孔，有的是三孔，对，然后它就是量好之后它是一个固定的宽度，所以你就是打好麻药之后直接，所以直接像定书机这样定下去。对，没有，但是这样定下去之后，不是这样就好，是这样定下去说给医生做一个 mark。对。那你这样子两个洞或三个洞已经好了，那医生就只要穿把线穿过这几个洞。哦，所以所谓的定书针是 mark 那个洞的位置。对对对对对。然后呢，再用线，还是要用线把它缝起来。对对对，还是要用线把它缝起来。所以它的好处当然就是会比较简单。对。对医生其实是比较轻松。对。但是它的缺点是，这个定书针式的这个缝双眼皮呢，它不是适用所有的眼睛。就像我们拿定书机定纸，两三张纸很好定。对。它很厚一叠纸就不行了，定不下去。这是类似的道理。那我们再请教一下露露哈，你除了这个开这个双眼皮之外，在眼睛的部分还做过其他的什么手术吗？我还有那个开眼头。开眼头，哎，我一直很好奇什么叫做开眼头啊？开眼头的话呢，就是有一些女生就是她这边蒙古眼头里面有蒙古褶，就是这一块比较压下来了，所以我把上面的眼皮比较拉下来，对，比较拉下来，所以呢，经由手术的方式可以让眼球露出来的更多，让眼白露出来的更多，眼睛会更亮更大，就像人家照相的时候，都想要那个像漫画里面小甜甜一样，瞳孔里面有好多闪烁的光芒。OK， 我请这个王医师回答一下，开眼头到底是什么人可以适合开眼头？它的效果，你们的评估是什么？哦，开眼头就是主要先看这个眼睛内部有没有这个蒙古褶了。蒙古褶是什么意思？
那我有吗？它有一点点啊，就是就是这个地方，但它就是说你可以试着把它拉进来，就会看到这样拉出来。对，你的头在偏向镜头那边，对，就是这个地方。这样拉出来一点就会哦，这样有一个折痕，一点点而已，一点点而已。那我之前也很想开染头，可是因为它这样一点点效果就对，开完效果就不是很好。啊哈，对，那只是说开眼头，其实另外就是我们还要评估两只眼睛的宽度。如果你的两只眼睛已经距离很近了，你再开下去就不得了。那不两个眼睛粘在一起，那对，那就不好心人了。对，所以就是说如果你眼睛是比较宽一点的话，它又有这个蒙古褶，这开起来就加分很棒。啊哈，对 ，OK， 好，那小凯。如果说很多的爱漂亮的女生，对，她呢就是不愿意借助这个整形，或者不愿意去开刀的话，哈，如果说要把眼睛变大这件事情，从彩妆师的角度来看，其实我们要注意哪一些原则？其实化妆法也可以开眼头，媲美开眼头的化妆术。怎么开？就是用眼线笔，比如说像大家都有的嘛，眼线。哎，我们可以请李密做 model 嘛？对，在这个部分可以吗？可以耶，最近开眼头，现场好想开眼头，现成开个眼头来看看。因为我也是属于眼睛比较宽啊哈。好，其实他已经有偏向偷画了一点开眼头的效果，有加一点点亮粉，被发现。我们就要准备一支眼线笔，黑的吗？黑的眼线笔。我还以为是用那个白色的。这不是，这跟开眼头没有关系。它是相辅相成的，但是我们要先用黑色，先用黑的，或者是呢眼线胶，像这样的眼线胶，对，好，这样的产品就是可以开眼头的这个工具。那我今天用眼线胶好了，然后呢，我用这个眼线刷轻轻沾一点点，好，大家仔细看哦，就是如果说你想要就是借助一般的化妆，怎么样让眼睛更大，开眼头的部分，对，眼头就是在这个眼睛前端的这个部分呢，我们要让它往前。加强那个往前聚集的感觉哦，要往前聚集。对，所以我们在画完基本的眼线之后呢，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轻轻的往前加一点点，这样轻轻的往前面加，在这个地方往前拉一点点。对，哦，可以吗？哎，有了，有有有有，我多加了0.1到0.2之间，还可以更多。OK， 好。就在这个尖角的地方，很多人没有这个往前伸的这个延伸的线条。我们在画眼线的时候，就可以轻轻的加一点点。这样。